尊敬的陈光义大师，那么尊敬的海外的嘉宾跟贵宾们，尊敬的女士们、先生们，能够参与你们这个中心的实用这个典礼开幕典礼。那么呢，我也是出席了你们好几场这个比较大规模的一些活动。那么我也看到你们的会员呢，非常的热烈的参与。我希望呢，这个中心的领导什么能够把文化跟艺术呢，再放在新加坡，用新加坡的一个平台跟舞台呢，发扬光大。那么呢，我听到我们的香港的这位贵宾呢，要把世界级的这些武术拳王啊，新加坡做一场啊这个擂台赛，我非常期待。那么祝你们呢这个活动呢，这个更加激烈，更加的多。那么最后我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Thank you.